大家好，我是 KK。今天我们来继续一下我们之前天堂 M 风水宝地测试系列。这一次我们要合成的地方是海边小屋。那我们先飞到海边小屋去。目前我在海边小屋的战绩就是合成3次红色的，然后还没有一次成功的。希望今天可以顺利的破鸭蛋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合成。好，合成。红色闪电，拜托闪下来，开！红色闪电，哎，好，我们在海边小屋的战绩就是合成4次，然后还没有一次成功。好，那今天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